主料：大豆腐400克，鸡蛋2枚，辅料：油、盐、葱、蒜、花椒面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大豆腐一块备用，鸡蛋2枚打入碗中，打成蛋液备用，葱花、蒜片备用。锅内热油，待油热后加入蛋液，炒熟，将鸡蛋搅碎后加入豆腐，加入葱蒜继续炒香，加入花椒面，翻炒均匀，加盐翻炒出锅。烹饪技巧：由于我不愿意吃辣的，所以没有加辣椒油，如果能吃辣的加入辣椒油效果更佳。大火快炒快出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